好，咱们先回一下上节课内容啊。上节课讲什么来着？哎，讲的是旋转和翻转，对吧？你可以把这一个人啊头朝地啊掉一个，拿个大顶，对吧？哎，你可以左右的翻转一下，水平的翻转一下，包括可以旋转转一圈，哎，翻饼烙饼似的。哎，那么实际上这有什么用呢？比如说你习惯于画脸朝左的，这个时候你画好脸朝左的之后，一脸朝右，它是不是就 OK 了？哎，那么回忆一下上次用的这个工具啊，是标尺工具、吸管工具，和什么条板相对应呢？ F8 啊，信息条板相对应。上次这个放大镜和什么对应来着？和这个导航器相对应。这次讲什么工具呢？讲的是这个裁刀工具。你发现快件是 C， 那么选择之后呢，咱们就可以进行裁切了。裁切了之后，你看到它这个周围啊，哎，有一个屏蔽，屏蔽就是黑颜色。为什么黑颜色呢？哎，可以选，对不对？是不是红了？对不对？那么包括这个不透明度，你看这个鼠标放到上面都可以拉动啊，彻底不透明，外面就什么都看不见了，加上半透明，对吧？半透明这个角啊，你可以拉一下，拉一下它的位置，对不对？拉一下它的位置，这个时候成了之后呢，哎，双击它，哎，你观察它一下，双击它会怎么样？哎，这样一个图啊就裁剪出来了。这是最最简单的裁剪工具了，当然咱们还可以有一些比较复杂一些裁剪工具。什么复杂裁剪工具呢？这个，比如说这块有这么一张图片，那么这个图片呢，我可以怎么样？我可以把它这样裁切出来。裁切出来，我发现有个问题，对吧？它这个这边它是有一个空白的，对不对？那么这个空白怎么才能，就是说我照的时候，我可能从这一侧照过去的，怎么才能让它恢复原来的这个状态啊？哎，这种状态叫什么呢？叫透视啊，实际上就一种近大远小的这么一种状态。那么这个状态呢，实际上你把这个勾，这块有一个勾啊，英文名称 perspective， 打上之后你会发现鼠标变样了，变得什么样了？变得是不是可以移动了，对不对？这些边点是不是都可以移动了？这个时候你双击它，哎，这张照片怎么样了？是不是裁切出来的时候它就变成正常的了，对不对？变成正常的了。哎，那么咱们再试试这张。哎，点上透视这个勾之后，移动一些点，那么所谓的透视就是近大远小，对吧？啊，那么这个，好，设置好了之后一双击，这张照片是不是就出来了？啊，非常简单。再看看这张，这张是我从底下照的一张像，对吧？哎，非常高的一张像。那么这个时候，哎，我就需要把它怎么样，找到它相应的位置，对吧？哎，我要把这个。虽然我是斜着照的，但是我希望能让它平直一些啊，就是说让它怎么办呢？让它更像啊，更好。哎，这基本上这个位置差不多。这时候一双击它，你会感觉怎么样？这个能不能把它掰正了，让它正着看呀？啊，因为一般的情况下，咱们是不可能让它这个跑到这么高去看的，是吧？哎，一双击，那怎么样？这张照片是不是就给弄正了，对不对？哎，这种功能在哪儿呢？就是裁的过程中，这儿有一个什么透视啊，透视。好，继续看，看什么呢？看这个旋转裁切，还是这张图。那么咱们使用 PS 打开之后呢，你会发现它，咱们以前这个方法是什么样方法来着？标尺量完了之后，图形旋转，然后再做，对吧？现在你看这个鼠标啊，移到这个位置之后，它是缩放，对吧？再往上一点点，变成什么？变成这样的旋转箭头了，对不对？那么这个旋转箭头可不可以把它连过来？可不可以让它旋转一下啊？哎，这位置是不是就对了？好，这个位置对了之后呢，这样再拉动一下，你会看到它拉动出来了结果了，对吧？哎，再双击，哎，这样它是不是就正了呀？这样，哎，这好像又是有点歪，但是这方法是不是这方法呀？哎，就让它怎么样？让它这个，哎，比如说其实这边差不多好裁吧，你看这裁出来是不是就正了，这样就算正了啊。好，那么继续，那么这就是裁剪工具的一些属性。好，再看看这个这几个照片啊，还是用 PS 打开，这有什么呢？这有一个这样的一个照片啊，这块有一个两寸的一个小朋友，是吧？两寸小朋友，这块有一个蒙娜丽莎。那么我如果说想把蒙娜丽莎给它做出两寸照片，我应该怎么做呀？哎，首先我这样一裁，是不是就裁出两寸照片了？那么这个两寸照片裁完了之后，还得具体去调，我能不能在裁的过程中就设定好它呀？可以，
那么宽度是多少？3.5。什么单位呢？勒一厘摩一米，对吧？啊，高度呢？4.5厘米。好，分辨率300 dpi。这个时候你会发现，我这个裁的时候，它这个宽度是不是固定了？是不是宽度固定了？宽度固定了说明什么呀？宽度固定了说明它长宽比是固定的，对吧？就是说它这个长宽的比例是固定的。那么这个时候分辨率又固定了，就是说你在这个设定好的状态下，不管怎么裁，裁出来一定是什么状态？一定这个图像的大小是什么样的？啊，一定是把它转成厘米啊，3.5、4.5、300，一定这种状态的。在此基础之上，你再去裁这个，再去加白边，再去打印，是不是就 OK 了？哎，就是这样。有同学说这作业什么之类的怎么办？哎，你如果我在想变成这种灵活的长宽比怎么办？点一下什么？点一下清除，是不是就没了？哎，这样就没了。当然，我可以把这张照片呢作为一个什么呢？作为一个前面的图像。如果把它作为前面的图像，就是以它的这个高度、宽度、分辨率设定好值，然后带到别的地方去切，对吧？哎，那到这儿才可以给它做成一个什么？给它做成一个这样的。那么这种状态啊，这种比如说这种状态，3.5厘米、4.5厘米这种状态，你可以存储一个，在这个预设这块可以点这块，哎，存储一个工具预设。这工具预设叫什么呢？哎，叫做，比如说就叫做什么呢？叫做这个两寸照片。那么以后，哎，以后你可以怎么样？以后你比如说你可以看还有什么4寸到6寸的照片，你可以看到它是不是就这样了，对不对？那么点这个还可以交换，这不是4寸6寸照片，那么包括这块2寸照片，你都可以自己设定。这些东西在哪儿可以设置啊？哎，这是一个这个 Photoshop 里的一个东西，叫做预设，英文名称 preset。啊，这种预设类型属于工具预设，也是最简单的预设。你可以把它怎么样？把它这个存储起来，包括以后可以怎么样？可以载入扩展名 TBL 的文件。好，那么这块还可以进行筛选，比如说我就看这个裁切和选框啊，要用啊，可以载入，可以载入。那么啊，这样就只有这个了，对吧？啊，包括你可以怎么样？可以复位工具预设啊，复位。啊，那么。这 TBL 文件你可以，就是你隔了机器之后，你还可以把这个文件再重新载入，你这些顺手的工具又都出来了，对吧？比如说吧，这个时候我这块选择什么？选择2寸照片。啊，那我刚才存储这个东西哪儿去了？啊，存储那个就没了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它这个载入的是那个默认的预设，没有把那个放进去。3.5厘米，这是多少？4.5。单位厘米啊，分辨率300。好，这个时候，哎，一设定好了就是它了。哎，然后呢，回忆上以前讲的，对吧？这个画布大小加一个多少呢？加一个0.1英寸的，这是0.1英寸的啊，白颜色的边儿。加好了边之后呢，我再新建一个5×7的照片，把它拖动出来之后，再移动它。哎，这是不是就打印的是2寸照片了，对不对？当然这白边大小你可以自己调啊，但是这个状态就是什么状态啊？2寸照片的状态，对不对？啊，这底下呢打不了，还可以再打几张1寸照片，是吧？好，这次呢主要就是这些。除了这几个基本工具之外，还有一种就是一些非常大的图。这种非常大的图怎么办呢？比如说这种大的图，那么你可以用一个工具来把它进行裁切。工具的名字叫什么呢？ Proposer。 你比如说你要做一个海报的话，你一张一张的去做一个这个塑料布，非常贵，那么怎么办呢？你可以用这种工具。你可以看呢，一张图片进去之后它就自动裁切成这样，因为它有它的什么呀，它有它的这个物理尺寸，图片的物理尺寸，有它物理的分辨率。那么这个分辨率载进去之后，它可能会设置成一张比较大的照片，对吧？比如说咱们载一张这个，哎，那你可以看到它的怎么样，哎，就每一张照片都放进去了。到时候你把这些照片一贴，是不是就可以了？啊，放到合适的位置，把它贴在一起，是不是就可以了？啊，好，这次呢就是这样啊，讲的是什么裁切啊？
几种裁切的工具，复习一下。裁切工具啊，裁切工具，点了它之后，你可以预设一些，当然这些预设也可以存储起来，也可以存储起来。存储起来之后呢，哎，你可以存成一个 TBL 文件，可以在别的地方调用。那么这个是一些固定的尺寸，那么如果不用固定尺寸的话，点清除。这块还可以点击前面的图像，当你裁切之后呢，你可以设置它透视旋转。这次呢就是这样，谢谢大家，再见。